欢迎收看 ACG 文录，我是大家的好朋友玩偶君。在这么多期的节目中，我们讲过各类动画背后的动画制作人员，但还没有一整期来说过国产动画。这期我想介绍一个我们大多数人或许都很熟悉的国内动画公司，看看央视动画公司的发展之路。实际上，央视的动画公司有三家，分别是央视动画有限公司、中国国际电视总公司火炬动画分公司以及北京辉煌动画动画公司。这三家动画公司都是中央电视台及旗下的中国国际电视总公司全资投资的，并且人员资金关系非常紧密，所以不少经典央视动画都有这些公司一起参与。其中火炬动画在参与制作1999年的动画版《西游记》后就不再有明确的制作信息，而辉煌动画制作的动画数量也比较少，所以这期的主题是央视动画有限公司。央视动画有限公司成立于2007年3月13日，是中央电视台独资拥有的动画企业。虽然是一家名义上只成立了12年的新动画企业，但其前身最早可以追溯到1983年。1983年，中央电视台中国电视剧制作中心成立了美术片创作室，不同于当时驰名中外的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美术片创作室并不用电影胶片来拍摄，而是电视数字录像方式，基本面向电视媒体。除了拍摄方式的不同，美术片创作室的创作能力跟上美厂也差距甚大。1988年，从北京电影学院等院校毕业生调拨了一批动画制作人才，美术片制作室的人员数量才增加到35人。而上美厂在80年代外资冲击的人才流失下，在1987年仍有100多制作人员。在1984至1990年，美术片创作室共制作了35部动画，共计时长400分钟。其中有21部是10分钟以内的短片，从体量上看，说是一家小作坊不算过分。1991年，中央电视台将美术片制作室从旗下的中国电视剧制作中心整建制转入的方式的成为了央视直属的动画部。央视决定成立动画部的初衷是源自90年代外国动画大规模登陆国内荧幕的情况。1981年，日本卡西欧公司将铁臂阿童木动画赠给中央电视台，条件是在动画中捆绑播放卡西欧电子表的广告。这一广告营销方式成功地打开了中国对海外动画的大门，许多以品牌形象宣传为契机进入中国荧幕的外国动画层出不穷，比如《唐老鸭和米老鼠》《巴巴爸爸》《变形金刚》等。随着电视的普及，青少年在电视上看到的外国电视动画越来越多，而国产动画近几十年来一直以电影和短片为主，很少制作能在电视上播放的系列动画。在80、90年代初，国内制作系列动画的只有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一家，制作的系列动画包括《天书奇谭》《葫芦兄弟》《黑猫警长》《邋遢大王历险记》《舒克和贝塔》等10余部，不仅作品数量少，集数与单集时长也不如海外动画。基于这样的现状，中央电视台决定将1990年成功制作了5集系列动画《鲁西西奇遇记》的美术片创作室改组为央视动画部，专门负责电视系列动画的制作。但是动画部刚成立，并不具备制作完整动画的能力，只在1991年制作过一部6集系列动画《12生肖故事》。于是最初动画部主要制作儿童动画卡拉 OK， 并在1993年设立的儿童节目《红黄蓝》上作为一个小环节播放。1994年，中央电视台将播放了一年的少儿节目《红黄蓝》进行改版，于当年推出了全新的动画节目《动画城》，并于央视文艺频道 CCTV3 每天下午5点半首播。这是一款伴随了80、90、00三代人的动画节目，经典节目主题曲《快点告诉你》一响起就能勾起无数观众的回忆。动画城主要播放国产动画，当然也有播放过《飞天小女警》这样的海外动画的例子。在1995年6月1日，央视设立了新的少儿节目《大风车》，在央视综合频道下午6点播出。1996年，动画城由文艺频道调整到了综合频道 ，CCTV1就开始了每天下午5点半到6点半1个小时2个节目播放动画的时期。而为了满足每周超过300小时的动画播出需求，除了播放国内其他动画公司的动画片，央视动画部自己也需要制作一部长篇动画来证明自己的实力。1998年6月，中央电视台的机构发生了巨大的变化，进行了一系列机构调整。在1998年6月，央视青少年节目中心成立，负责组织拍摄青少年儿童题材新闻、专题、文艺和儿童电视剧、动画片等具有欣赏和教育意义的电视节目，下设综合部、青年部、少儿部和动画部4个部门。此时的动画部定位可以说非常明确，那就是制作面向少儿和青少年的动画。
而过去制作力一直较为孱弱的央视动画部，早在六年前就已经开始制作一部长篇动画。1999年7月23日，由央视牵头制作的52集大型系列动画《西游记》在大风车栏目首播。这部动画的前七集，也就是孙悟空拜师学艺、大闹天宫、最后被压在五指山下的部分，是由曾经制作过《小糊涂神》的深圳日中天动画公司制作，而后面45集则是青少年中心动画部和中国国际电视集团火炬动画和辉煌动画制作。动画在1992年就开始制作，直到1998年才制作完成，共投入了将近3000万人民币的经费。对于很多小时候看过这部《西游记》动画的观众而言，这部《西游记》可能比起86版电视剧《西游记》印象更加深刻。无论是主题曲《猴哥猴哥》，还是结尾曲《一个师傅仨徒弟》，都是朗朗上口的童年金曲。作为央视动画部第一次制作的长篇电视动画，《西游记》无疑是非常成功的，不仅取得了非常优异的成绩，也为央视动画今后的动画风格奠定了一定的基础，那就是制作基于中国神话、制作面向少儿的动画作品。当然，央视也不能只制作像《西游记》这样偏正剧的动画，搞笑幽默的动画一直是最适合少儿的题材，比如《蓝皮鼠和大脸猫》，动画第一部在1993年就于央视播出。2000年又推出了以全新造型制作的39集新片。除了《蓝皮鼠和大脸猫》，这一时期的央视动画还制作了许多如今很少被提及，但大家或许都有印象的动画，比如1994年根据清朝神怪小说《镜花缘》改编的13集动画《哈哈镜花缘》，被誉为最有教育意义的国产动画《小贝流浪记》，以蚂蚁为主角，关注留守儿童问题的动画《我们的家园》。受到蜡笔小新和樱桃小丸子影响，结果画风却跟辛普森一家迷之相似的《可可可星一家人》，还有一部估计有90%的观众都没有听说过的《阿笨猫》。2003年，中央电视台在年底的12月28日设立了 CCTV 少儿频道，而在半年前的6月1日 ，CCTV 一动画城频道开播了继《西游记》后，央视动画部的第二部神话题材动画大作《哪吒传奇》。在少儿频道开设后，《哪吒传奇》就作为重点动画在少儿频道持续播放。与多年前《西游记》不同的是，《哪吒传奇》的收益方式除了电视台放送，还多了周边图书的销售。据说在2001年左右，《西游记》动画导演方瑞南先生曾经表示，《西游记》在央视播放10几轮仍然没有收回成本，而《哪吒传奇》则因为多了正版图书周边的销售，成为了央视动画那些年收益最高的动画。当然，《哪吒传奇》的成本也非常的高啊。根据我们查到的资料显示，《哪吒传奇》的制作标准是当时央视动画部的 A 类标准，即3万每分钟的制作成本。以1集22分钟来算，《哪吒传奇》一集的成本接近了70万人民币，52集的总制作成本起码也是3000万。目前所知的央视动画中，只有2007年制作的《小鲤鱼历险记》是与《哪吒传奇》一样的 A 类标准。这样的制作成本在其他国家是什么样的水准呢？以大家最常看的日本动画为例，日本动画一般是不会曝光制作成本的。目前已知的一次成本曝光事件，恰好是一部2007年的动画《竹道少女》，它的一集制作成本大概接近1000万日元。2003年《海贼王》的制作成本也大致在1100万日元左右。按照当时的日元汇率，日本大多数动画的单集制作成本大致也是70万人民币。也就是说，《哪吒传奇》和《小鲤鱼历险记》这两部央视最高规格的动画，制作成本才与日本主流动画的制作成本基本持平，而 B 类制作标准的《小虎还乡》和《梦旅人》每分钟制作成本不到 A 类的一半，一分钟成本只有12000元。 C 类标准制作的《千千问》和《可可可星一家人》一分钟的成本呢，就只有7000到9000元了。而央视动画部比起当时国内的绝大多数动画公司，动画制作成本已经算是很高了。央视当时会给动画部拨款将近3000万元，并且会给《哪吒传奇》《小鲤鱼历险记》这样的重点动画进行专项拨款。2006年，央视动画部与北京辉煌动画公司推出了央视版《三毛流浪记》。这部动画水准之高，是我们认为最出色的央视动画作品，至今再回顾结局也让人潸然泪下。到了2006年下半年，中央电视台对青少年节目中心进行改制，原来的综合部、青年部、少儿部规划整合到了少儿频道，成为了央视少儿频道的编辑部，而动画部则进行了转起改制，在2007年3月正式成为了央视动画有限公司。央视动画公司的成立是基于国内动画行业的现状诞生的。在过去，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一直代表着中国动画制作的最高水平，但在80、90年代的海外动画冲击下，上美厂逐渐衰落。由央视和中国国际电视总公司扶持的青少年中心动画部成为了中国动画最高水准的代表。为了巩固这一地位，将其从央视的一个部门改制成为一家企业，更加有利于管理和创作动画作品。
在改制的当年，央视动画公司就推出了《小鲤鱼历险记》这部寓教于乐的高水准动画，还与香港著名漫画家黄玉郎将其代表作《神兵玄奇》改编为少年向动画《神兵小将》，还推出了面向青少年的乒乓球题材动画《乒乓旋风》。2008年，北京辉煌动画公司与日本未来行星株式会社共同制作了52集历史动画《三国演义》，可以说是制作最好的中日合拍动画之一了。2010年，央视又与《哪吒传奇》《小鲤鱼历险记》的规格，制作了全新神话题材动画《美猴王》。相比99年较为忠实西游原著的《西游记》，《美猴王》的人物和剧情设计更加少儿化，面向更加低龄的观众。2010年以后，央视动画就鲜有大家熟知的动画作品，这既有90后、00后的观众，逐渐变为00后、10后的观众变化，也有央视动画步入过去的问题。在2010年以后，央视动画只推出过《棉花糖与云朵妈妈》《动物合唱团》两个全新作品，其余的动画都是过去经典动画的新系列，比如新版《大头儿子小头爸爸》《神兵小将二》《天眼归来》等。其次，随着移动平台的发展，现在的孩子看动画也不太会在电视上，而是在手机、平板上。现在的孩子们看动画实际比我们的过去有更多的选择，既可以看《喜羊羊》《熊出没》这些国产动画，也可以看《小马宝莉》《小猪佩奇》托马斯和他的朋友这些海外儿童动画，缺乏像过去《西游记》《哪吒传奇》那样突出的优质动画，是央视动画这些年陷入困境的最主要的问题。网络一直是一个戾气很重的地方，问候母亲已经成为了日常交流用语。国产动画因为前些年的低幼和粗制滥造的传播，成为了跟中国足球一样的笑话。说国产动画不行的人，总是基于自己成年人的价值观；说那些定位几岁动画观众的动画低幼，总是拿着60年代就开始发展的日本 TV 动画行业和90年代开始才逐渐发展的中国电视动画行业比技术、比人才。虽然在中国，动画是给小孩子看的这一思想依旧是主流，需要时间去改变。日本动画也是经历过从全是儿童动画到如今百花齐放的过程。那些做给孩子看的国产动画做得好，我们就该认可，亦或者说，无论动画是做给什么年龄层的，优秀的动画就是优秀的。长大的90后、00后们依旧会想起猴哥猴哥和哪吒哪吒小哪吒，如今的10后也会想起青草香、浆果甜。如今中国动画正处于发展的关键期，在一味地推崇制作那些青少年动画时，是不该忽视优秀的儿童动画，因为他们将要陪伴的是过去的自己啊。感谢收看本期 ACG 文录，我们下期节目再见。